同学们好，很高兴跟大家在直播间见面。我们今天讲的课程呢是我们的归针调理我们的退热的咽痛的还有咳嗽的一个针方。好，那看一下我们这个高烧，大家看，那我们高烧呢照到哪里呢？大家可以看我们这个穴位叫下督穴是8穴之一，对吧？大家呢要知道我们在哪里看在我们的第4、第5我们的掌骨这块儿。那在我们的第4至第5的掌骨呢最边沿，也就是这个交界处是我们的液门穴是我们的液门穴，对吧？大家可以看我们的手大家可以看我们的手，对吧？到这个点是我们的液门穴，往上推到这个交界处的时候，是我们的一个中主穴中主穴。那它俩的中间就是我们的一个下督穴这都是什么经脉奇穴它俩中间呢就是我们的下督穴，对吧？一会儿呢老师呢会给大家去亲自教大家怎么去找去大家呢知道我们的下督穴是什么？退烧的是退烧的，对吧？看，那我们要针刺0.5寸，就是1寸的，我们去扎一半就可以扎一半就可以那扎上以后呢，我们什么3到5分钟呢提插3到5分钟的提插比如说我们扎上了，过3到5分钟提插一下过3到5分钟提插一下，那一直让我们的身体呢出现了发汗出现发汗就可以了出现发汗就可以了，对吧？那扎我们的下督穴呢就可以什么退烧就可以退烧。那还有一种方法呢是什么2种，哪一种方法呢都可以用还有一种呢就是什么发烧的时候发高烧的时候，这时候呢大椎穴大家都知道，对吧？我们的一低头，这个脖子后边最高点大椎穴。那大椎穴呢我们呢用这个我们说的就是你们测血糖的这个针，对吧？我们呢用拇指跟食指捏起来以后，好，这样呢扎几下扎个4、5下，挤出一点血来，这时候呢就会瞬间呢什么也是立马就退烧了立马就退烧了，对吧？这也是一种方法这是一种方法。如果是比如说我们风寒感冒引起的我们的高烧呢，那我们去什么可以艾灸艾灸就是扎上我们的中督穴完了以后呢艾灸我们的大椎可以什么调整我们的一些风寒感冒引起的高烧引起的高烧。那这是我们的高烧这是我们的高烧，对吧？一会儿呢老师呢一点一点的去教大家怎样去找到我们这个点好，那看我们这个咽痛咽痛呢我们是尺泽穴跟少商穴。大家看尺泽穴在哪里呢尺泽穴呢在我们的肘横纹上我们一曲肘就可以找到我们呢一会儿呢会一点一点的去教大家那大家看操作的时候，我们也是针刺这个1寸的针我们扎一半就可以扎一半，3到5分钟的捻转3到5分钟捻转这个时候呢要留针30分钟留针30分钟，对吧？这是我们的尺泽穴那我们比如说我们留针的时候我们留针的时候，对吧？我们要什么？多喝水我们要多喝水，对吧？温水去喝温水去喝就可以了那我们呢扎的呢都是男左女右，男的扎左边，女的扎右边，这个我们的所有针灸里边都是这样的都是这样的，对吧？如果扎双侧的，老师呢会告诉大家好，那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少商穴
少商穴。那少商穴呢，在你看拇指的指盖旁边指盖旁边，对吧？那是我们的少商穴。少商穴呢，也是用我们的就是我们这个侧血堂的这个那个针，对吧？去扎我们这块扎我们这块，对吧？扎完以后呢，你迅速呢挤出呢几滴血几滴血，对吧？在扎之前呢，先去捋一下我们的，对吧？先去什么捋一下我们这个手，让这个气血，让这个血呢都汇到这里，再一扎再一扎，对吧？那一会儿呢我们这个什么嗓子呢就会出现会出现什么好很多咽痛的，特别咽痛的，尤其是这个比如说这个新冠这个新冠出现什么咽痛的都是可以用我们这种方法的都是可以用这种方法的，对吧？这是我们的咽痛这是我们咽痛，尺泽跟少商穴尺泽跟少商穴。那看我们的咳嗽咳嗽呢，大家看到是我们的太渊穴太渊穴，对吧？它在我们的腕横纹一个大拇指的这一侧，大家看腕横纹大拇指这一侧，这块呢有一个小坑有一个小坑，对吧？还是我们的1寸的针扎一半就可以扎一半就可以，对吧？留针30分钟留针30分钟。那扎上以后呢扎上以后呢，我们呢可以什么使劲咳使劲咳，就是什么呢？扎上这个针以后我们要使劲咳，把我们体内的一个火泄出来，通过这个咳嗽，因为扎上这个穴位以后，我们的经络呢就会运行的非常快经络运行的非常快。这时候呢，我们呢可以什么使劲去咳，对吧？过个5到10分钟呢，我们咳一会儿过5到10分钟我们咳一会儿，对吧？把我们体内的热去泄出去，通过咳嗽。大家知道咳嗽呢，它是其实呢它是保护我们的把我们肺的，对吧？一些热通过咳嗽呢排出去这是大家要知道的这是大家要知道的，对不对那我们有的这个也是新冠以后，对吧？有的很多后遗症会出现这种咳，对吧？就可以扎上这个太阳穴，你直接去咳就可以了使劲去把这个热去给它宣出去那再有呢就是什么？扎上这个穴位以后扎上这个穴位以后呢，我们呢可以艾灸哪里呢？天突穴天突穴在哪里？就是在我们脖子正中间呢，这儿有一个窝这时候呢，在我们这里呢悬灸转圈去艾灸就可以了艾灸就可以了，对吧？好，那这是我们的咳嗽。那下面呢给大家一个一个的找我们的这些穴位，怎样去扎？好，我们转向摄像头给大家演示我们的一些针法
好，那下面呢就给大家演示我们的穴位在哪里，对吧？好，首先呢，大家看治疗我们这个高烧的治疗高烧的是我们的下督穴下督穴，对吧？在哪里呢？大家看，好，大家看有没有这个笔？好，稍等一下同学们，看大家看，对吧？我们的第5、第4掌指我们交缝处，对吧？是我们的腋门穴。按着这个缝往上推往上推到这块呢，是我们的2个手指的交界处。好，那这时候呢，有一个点这有一个点，对吧？这2个点的中间这2个点的中间就是我们的下督穴就是我们的下督穴。大家看找到这个点就可以了完了以后呢用我们的针用我们的针用我们的针呢直接扎到里边，对吧？用我们的针直接扎到这个穴位上直接扎到这个穴位上，对吧？扎到这个穴位上以后呢，对吧？第1节课教大家呢提插过个3到5分钟，对吧？好，刺激这个穴位刺激这个穴位，对不对是为了让我们的经络更加的迅速去传导一直没事呢就可以在这儿什么提插，对吧？一直让我们的患者出汗出汗就可以了，对吧？他一发汗，他这个高烧呢就开始退了就开始退了，对吧？这是我们的下督穴下督穴非常简单好找非常简单好找，对吧？第5指、第4指这个缝它俩这个缝那儿，对吧？还有往上推找个点，它俩的中间就是我们的下督穴就是我们的下督穴，对吧？好，那这是一种方法那还有就是我们的大椎穴大椎穴大家看大椎穴非常好找，就在我们的脖子上就在我们的脖子上可以趴在这儿，好趴在这儿就可以，非常简单，对吧？好，同学们可以看一下大椎穴呢，大家就在我们的我们一低头，对吧？这块的最高点这块的最高点呢，就是我们的大椎穴就是我们的大椎穴，对吧？这个最高点呢就是大椎穴一摸呢，这块呢摸的一个硬硬的骨骼，那怎么去做呢？大家看，用我们的手去把它给提起来用我们的手把这块提起来，提起来以后呢用我们的放血针咔咔咔咔扎个4、5下，完了以后呢，这样去挤挤就可以就可以，对吧？尤其是我们家里，对吧？这个小孩晚上出现高烧的情况下，对吧？我们就可以直接好扎去挤去挤，对吧？可以多挤一下多挤一下，那一会儿呢就可以出现什么退热退热的一个现象，对吧？这是我们的大椎穴这是我们的大椎穴，对吧？这2种我们用哪一种都可以用哪一种就可以，
对吧 ？OK， 这是我们的这是我们的一个高烧的时候用的一些穴位。好，这时候翻过来翻过来翻过来以后呢就是我们说的咽痛我们的咽痛，对吧？大家看咽痛的情况下咽痛的情况下，我们要找到我们的胳膊上我们的胳膊上，对吧？好，大家看胳膊上呢，好看我们稍微曲肘稍微曲肘，曲肘的时候，大家看这块呢有一个横纹大家看曲肘的时候，对吧？这有一个纹路就是个纹路，对吧？这个纹路这个点就是我们的尺泽穴纹路这个点呢就是我们的尺泽穴。大家看看我们曲肘，大家看好，这块呢一个纹路就是我们的尺泽穴还是我们扎到这个穴位上以后，对吧？做这个捻转3到5分钟做捻转。这时候呢我们的患者，对吧？直接去喝水就可以了直接去喝水就可以了，对吧？男的扎他的左边女士扎他的右胳膊男士扎左胳膊，女士扎右胳膊这是大家要知道的，对吧？这是我们的这是我们的一个尺泽穴尺泽穴，对不对非常简单完了以后呢，留针30分钟留针30分钟就可以了，对吧？好，那再去找一个再去找一个，对吧？好，大家看到再去找一个是哪里呢？是我们指尖指尖对吧？大拇指指尖大拇指指尖，对吧？在我们的外侧在我们的外侧，对吧？大家看在哪里呢？大家看指甲盖指甲盖外侧一点，这个点这个点是我们的少商穴是我们的少商穴，对吧？也是用我们这种什么测血糖的测血糖的，或者是我们的放血针，对吧？好，那首先呢，我们先去捋用我们的手呢，把这个气血呢去捋到这里去捋到这里，我们呢可以先去捋捋个1到3分钟1到3分钟，先去捋了以后呢，好，一定要捏住它。有皮筋的可以用这个皮筋去赠住它，对吧？好，这时候呢去扎了以后呢，好，挤出几滴血来挤出几滴血来，对吧？挤出几滴血来一定要先去什么先去推先去推先去推了以后呢，对吧？把这儿呢用一个皮筋或者是手去攥住它，好，再去扎这个地方再去扎这个舌。这时候呢，好，我们呢多挤几滴血多挤几滴血，对吧？你们的嗓子呢就会什么立马的清亮立马的清亮，对吧？这是我们的一个方法扎我们的少商穴扎我们的少商穴，对吧？好，男左女右男左女右，男的扎我们左边的少商穴，女的扎我们的右边的少商穴，
对吧？啊，那这是我们的就是咽痛啊，这是我们的咽痛。那我们的咳嗽啊，我们的咳嗽，大家看啊，也非常简单啊，也非常简单。那啊，咳嗽的情况下 ，OK， 把这个手拿过来吧，来，好，大家看啊，好，来坐起来吧，坐起来，好，这样让同学们能看更清一些。好，大家看啊，那咳嗽的情况下啊，要找到我们的腕横纹，对吧？挨着大拇指的这一侧啊，挨着大拇指的这一侧。好，这块呢有一个窝啊，这块呢有一个窝啊，这块呢有一个窝，对吧？啊，从这个地方，好，那看就是我们的腕横纹啊，大拇指的这一侧。好，这块呢有一个窝。好，那这个点，对吧？啊，就是我们的太渊穴啊，太渊穴啊，这个点。好，那这个点呢，用我们的针去扎上啊。刚才说了，扎什么？1寸的针扎5分。扎上以后呢，让我们的患者使劲咳嗽。怎样使劲咳嗽？就是使劲去咳过个5到10分，使劲咳个3、5下使劲咳个3、5下，对吧？因为扎上以后这是我们肺经的一些穴位，对吧？扎上以后我们再去咳把我们身体的这个热把我们身体的热去给它咳出去咳出去，对吧？这是大家要注意的，也是我们呢扎上以后过一会儿去做捻转过一会儿去做这个捻转，对吧？也可以去捻转的时候呢去什么去咳捻转的时候去咳，对吧？这时候呢会把我们的什么热去泄出去去泄出去，对吧？这是我们的太渊穴这是我们的太渊穴，对吧 ？OK， 那平躺在这里平躺在这里，好，那好，对吧？我们扎上这个太渊穴扎上这个太渊穴以后，对不对？捻转咳嗽捻转咳嗽。好，大家看，这时候呢，我们再用这个艾条再用这个艾条，对吧？用我们的艾条点燃以后点燃以后，好，咱们看沿着沿着我们的太渊穴，对吧？顺着我们外侧的这个经络，好，悬灸，先在这里转9次先在这里转9次，沿着外侧，好，沿着外侧，大家看，好，过我们的胸前，到哪里呢？到我们的天突穴我们的天突穴这块呢有一个坑这块呢有一个坑，对吧？咳嗽的人呢，你去一按它这儿，它就会咳嗽一按扎这儿就会咳嗽。那这块呢，扎针呢非常危险，一般呢我们都不扎针不扎针，对吧？好，
顺着我们的肺经啊，顺着我们的肺经上来以后，好，在这儿呢艾灸啊，在这儿艾灸，对吧？就在脖子这块有个坑，好，在这儿艾灸啊，在这儿艾灸，艾灸个10分钟左右就可以啊。我们呢都是什么悬灸啊，悬灸，对吧？啊，那我们的温度，对吧？啊，要艾灸的时候要问我们的患者，对吧？啊，温乎的，不要烫着人家就可以了啊，非常简单。当然了，如果有这种灸盒的，你直接可以放这儿，也是非常方便的。没有的情况下，就用我们的悬灸啊。悬灸呢都是什么？循经走穴啊，循经走穴，好，对吧？啊，来去调整我们的咳嗽啊，调整我们的咳嗽，对吧？啊，男士从左过来，女士从右过来，对吧？因为男的呢，左边是气，对吧？啊，女的呢，右边呢是气，右边是气，对吧？男女是不一样的啊，男女是不一样的，对吧 ？OK， 可以了，可以了。好，那这就是我们呢给大家讲了这些穴位给大家讲了这些穴位，对吧？退烧的退烧的还有我们的咽痛的咳嗽的，对吧？我们出现了这种新冠以后出现这种情况呢，都可以用都可以用。还有平常的一些感冒的时候出现的这种情况呢，也可以去用也可以去用，对吧？这是我们这节课给大家找的，对吧？那我们的重点大家看，就是我们每一个病症它对应的这些穴位，对吧？我们要掌握我们要掌握。你呢，不用能搭什么，能记住什么，我们只要我们扎在这一块儿，它都是管用的扎在这一块儿，它都是管用的扎上以后呢，有这种酸麻胀，说明我们扎对了，叫得气只要得气了，它就会什么循环它就会循环，对吧？这是大家要注意的。那就是难点，我们竞争的深度，对吧？先破皮破皮是快不疼，完了以后呢，好，稍微的往里边扎一点点比如1寸的针，我们的一般的都是扎一半扎一半，对吧？就可以了就可以了，对不对捻转提插捻转提插去用就可以了，对吧？一般呢5到10分钟捻转提插一次这是什么？刺激我们的经络循行，刺激我们的经络循行，对吧？我们的一针为什么能这么快？因为呢，我们呢有什么刺激它让它瞬间的能什么经络运行快经络运行快，加上我们的什么艾灸辅助引动我们的气血去循行引动我们的气血去循行，对吧？这是我们的一个什么古法纠正的，对吧？针跟灸呢要并用要并用，对吧？好，给大家留个作业那我们这些穴位，对吧？刚才说的这些穴位，大家呢都先去什么扎一下，对吧？你要多去扎，多去练习，然后我们才能掌握，对吧？所以刚才说的我们的这些退烧的下督穴我们呢可以针刺，对吧？大椎穴提捏起来扎还有我们的我们说的咽痛的咽痛的
尺泽穴啊，我们的尺泽穴，对吧？少商穴啊，我们咳嗽的啊，太渊穴啊，太渊穴，还有我们的天突穴艾灸，对吧？大家呢去做一下啊，尤其是我们扎针的，你要去找去扎一次啊，只有你扎了，你才能掌握，对吧？多练习啊，多练习扎，对吧？啊，我们是非常简单，都在我们的什么扎的全在我们的胳膊上，对吧？啊，非常安全，大家呢多去扎才能掌握。好，这就是我们这节课给大家讲的一些内容啊。我们这节课就给大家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同学们再见啊。